图书馆化身可爱小奶龙，挑战仙洞对手十七杀，在全程用单点模式，十发连击啊！这对手看我呆萌又可爱，子弹是忍不住打过来，平底锅已经拿到了，一下送了两口锅，坏了，送多了，单点悠哉。牛头预判早，这么多人肯定有一个敢冲我的，单点也牛，两口锅一起冲过来，先打波比熊。另外一个身法有些好啊，再拉扯位置，可不能被淘汰了，身后还有一杆枪架着，滑斩。此时对手是兵分两路，先打近点的，左边又压过来一个。DPR8没有单点模式，那只能全靠自觉了，没有耍赖，全是手速。这单点模式感觉比我压枪压得更稳啊，打得精准有没有？跳起来一发命中，换成狙就要稳点打了，可不能再跟对手打近战了。拉扯一点，左边又要来了，他不敢露头，那只好打右边的，左边的人又敢露头了，后撤让他以为我走了，扭头直接打，超人13连击了，只要手枪再稳点，18连击应该没问题，这把能达成的概率超过 90%， 要是能成功的话，大家记得把该点都点了，多来几个点赞也是可以的。继续拉扯，撇把自己单点没那么有威慑力呀，这几枪全都中了，他不敢露头，那我正好上去找你了。哎，不露头就算了，你这原地求饶怎么回事？投小燕的队友，莫非是假装投降，是让他队友偷偷打我？注意脚下来了个锅仔，先秒他，一枪精准爆头啊！这家伙也枪，保险起见，我最好卡个视角。想不到对面也很谨慎，直接架住。注意过来个锅仔，发现我了，他不敢上，原来后面有队友啊！一枪爆了我的头，我的血条呢？哟，想翻下来，机会来了！空中一锅敲到运动鞋。